大家好，今天是我返程回到燕郊的第3天了。回来的时候感冒了，然后嗓子疼嘛。昨天我把小白开回了公寓，因为我公寓那边呢全是工地，正好昨天又刮风，在车站等车啊，因为这车呀间隔时间太长了，等了差不多得有20分钟吧。我穿的又不多，虽然戴着帽子，但是站在风口那儿它也冷啊。结果这感冒就厉害了。昨天下午回来的时候，开始咳嗽，这嗓子啊，这半拉啊肿痛，我就拿出了两种药，就是我以前感冒吃过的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我这症状我吃哪种好了，然后我就问这豆包，我说我把我的症状跟豆包说了，然后呢，我把这2个药的药名也告诉他了。然后他就逐一的跟我分析，根据我的病症，他让我吃其中的一个口服液，就是一个糖浆。然后我就听他的话啊，昨天晚上就喝了15毫升，然后今天上午又喝了15毫升，明显着我这症状啊就好了。大家说说这豆包神奇不神奇？之前我常关注的一个阿姨，她也是做自媒体的。而我看他那个有一篇小作文写的是他老伴儿啊，因为说腹部吧隐隐的痛，然后就去医院检查了啊，这个什么 CT 也做了，查了遗留垢，然后也没发现什么毛病。回来之后呢，他就忽然想起来了，他就问这豆包，他把这些检查的东西上传了之后，然后把症状也跟豆包说了，然后豆包就给他分析，然后就让他是热敷啊还是怎么着啊，2天这症状就没有了。我就是看了他的这个小作文，我才知道豆包原来这么神奇。其实之前有很多我不懂的东西都会去问豆包，真的，我觉得这个现在这个 AI 呀太强大了，真的是太强大了。所以在这儿我也给推荐大家伙啊，手机咱们下载一个豆包，真的，你有什么需求你都可以问他，包括我今天上午我问他，我说我如果要是去西藏自驾游的话，我是带什么样的气罐，然后他就跟我说怎么着，使我从中呢获得了很多我不懂的信息。真的，豆包真是个好东西，不光是豆包，就是 AI 呀，真是个好东西。因为身体不舒服，就这1天我也没下楼，家里边也没有牛奶了，这刚才在手机期限上面订了点牛奶，订了点海鲜，花了40多块钱。大家看看我这40多块钱花的值吗？刚刚送到的。点了1小袋的2两的虾仁儿，你看它这虾仁儿没什么冰，这1袋6块多钱，还点了1袋这个阿沙鱼柳，你看这个是9块多钱，这个鱼柳我可以清蒸着吃也行。然后2盒牛奶，就我常订的这个牛奶2盒，这2盒牛奶是花了15块多钱。这1盒是950，净含量950，不到2斤。还订了1盒酸奶，家里边也没有酸奶了。我在我橱窗下单的那个3头牛的酸奶呀，还没到货呢，我想喝这酸奶了，就订了1盒。这酸奶也是花了10多块钱，反正就这些东西吧，一共是花了40出头。而且我还特别喜欢它这袋子，这袋子你看它都是分着给你放的。其实燕郊这边啊也真的很方便啊，我觉得也不次于北京，真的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